咪，是咪。兄弟们，今天要给猫崽子们做个超级豪华营养大餐，4个大虾直接搞里头。大虾焯好水，给它捞出来，再配上这个小鱼干，给它切碎。这个头尖的部分给它丢掉。切的这样碎差不多了，倒1勺猫粮，倒1勺狗粮，小鱼干搞里头，大虾搞里头，哇，真饱满！哇塞，这桌上这黄不能浪费，挺鲜的，给它搅拌搅拌。OK， 看一下，1碗猫狗粮拼虾营养大餐做好了，来，吃吧。来，给你也缩胃，不能浪费，缩胃。好了，哇，开饭了，兄弟们，他们吃完到我吃了。今天就搞几个小笼包吧，没啥胃口，今天不知道吃啥就吃小笼包必须配辣椒，油辣椒搞里头，哦有点多了，蘸点这个汁，来，第一口兄弟们先吃，兄弟们吃完我吃，绝！它这个小笼包也是真不错，是我目前买到过小笼包中品质最高的，多少钱我忘记了，反正也不便宜好像。你看它里面这么大一坨肉，哇塞，真不赖，整一口小快乐水。美，哇！来吧，最后一口了，兄弟们先吃才是。太香了，确实一口。吃了个9分饱，收工。我的个妈咪，你还没吃完呢！我都已经吃一餐吃饱吃来了，你还在这里吃，我服了！这米是真能吃啊！这米，你看，他就挑那个虾来吃，服了。过来，那狗子都不敢吃，这里，吃吧。我的个妈！今天这餐他们吃的是真香啊！你们看，那一大碗哦，吃的都没多少了，都马上快吃光了。不错，你看一个个都吃没了，吃没了吗，小老六？吃没了吗？还Q 东西，就这家伙肯定是吃没了，这家伙一天天，你肯定是吃没了，个死咪！就你一天最会享受。